又到了我们学习舞蹈的时间。老乡最近凤梨熟了，我们准备给他开个专场，帮老乡卖凤梨，所以我们一边吃凤梨一边学习。你这有什么好学？你那尺度都不够大，你给我，我帮你攻，你那账号。我给你量更快，你现在天天掉粉，你不给我，你量更快。是什么话？普通话。那以后就更跳舞了呗？可以啊。啊？那价格他同意不？那不同意也由不得他。哦，也是。甜度怎么样？你看哪去？甜度可以啊。我说甜度，你往哪里看？那你那尿尿劈叉有什么好看的？你看干嘛嘛？以后你老了，你不照样劈叉？那我现在我不劈啊。那种尿尿你都兵分两路，你那有什么好看？